转个圈，不转是不是？训狗就得狠，训狗就得揍，快转圈！你转不转？快转！头子，咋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了？打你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气死我了啊！好了，可以了，哎，面子有了，面子在哪去？面子有了，好了，那行了，你玩会儿，你别那个死样子了，坐这儿，坐，老大，来坐，可以了啊，老实了啊。我让你转圈，快转！你转不转？你过来呀！又怎么了？啊，老大，又受屈了？